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的是如何利用这个 Google 的云端硬碟，把 PDF 或者图片里面的文字转成 Word 文件。网络上有类似的这个服务非常的多，但其实呢，我们透过 Google 云端硬碟这一个不是很多人知道的隐藏功能，马上就可以完成。首先我来示范一下，我们到 Google 云端硬碟里面把需要的档案先上传。好，新增档案上传，那我就选择一个 PDF 跟一个图片档来做示范，传上来。OK， 上传完成。那因为豪哥本身是劳动部的凤凰微创贷款的顾问，所以呢，我就拿这两个跟微创有关的档案啊，顺便推广一下。如果有要创业的这一个人呢，好，不妨考虑一下劳动部的凤凰微创。好，题外话，那我们先把这个 PDF 点开来。正常来讲，点两下打开，你只能看到它的内容啊，就是这正常的 PDF 的内容。当然，有的时候你可以利用直接在上面标起来复制的方式，把文字拿出来啊。PDF 可以这样做，但有些 PDF 是不能够标起来并复制的。回来，那 PDF 怎么转呢？很简单，在档案上面按右键，选择开启工具，然后选择 Google 文件，等它一下。OK， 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了，它已经辨识成一份 Word 文件，Google 的文件哈。有没有看到啊？是不是很简单 ？OK。那这个时候把它关掉，它就自动产生另外一份这个 Google 文件在上面。那至于图片呢，一样，图片正常来讲，我们把它点两下，点开来，我们会看到正常图片的样子。OK， 那图片的方式呢，一般来讲，它必须透过 OCR， 也就是所谓的光学字元辨识。OCR 这个技术呢，已经存在很久了，30年以上有了。它的功能就是把图片中的文字辨识之后呢，转化成一般的文字，让你可以处理。好，那做法跟 PDF 是一样的，在档案上面按右键，一样选择开启工具，再选择 Google 文件，也是等它一下。好，那在最上面呢会是原始图案，底下呢则是 Google 云端硬碟帮你辨识出来的图片的文字内容，而且它辨识的过程当中，它会这个出来的文字呢，会尽量贴近原始的色彩。它这里是有点差距了哈，但是它只能说尽量了。好，这个色彩是不是尽量贴近？这个其实不是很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要的是它的文字，这时候这个文字呢就能够拿来使用了。好的，那这个呢文件可以把它关掉，它一样会在同样地方产生另外一个相同档名的 Google 文件。那我们怎么把它变成 Word 档呢？只需要把文件点开，然后选择档案下载，在下载里面选择 Microsoft Word， 它就会变成 Word 格式。OK， 那你就可以在 Word 里面进行编辑咯。今天的教学呢，非常的简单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希望能够按赞、订阅加小铃铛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拜拜。